我最先能回想起的记忆是关于纸张的。通风管道后的存书仓库是我逃避外界纷扰的避风港，对于剩余列车上的我来说，也是唯一能接触到外界的机会。我们每个人都用尽了能用的方法。列车，我心里做错了选择，被人从奥萨兰姆号上扔了下来。他两个人正在靠近，警报探测也没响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升格者，他为什么在这里？我已经没有办法，把我也变成升格者吧。是我过来的时刻，原来成为我的同伴才是那个。你好，指挥官。再次向你自我介绍，我叫诺安，这是我真正的名字，请多指教。战斗是为了让明天远离痛苦，请算他们的罪恶吧。这是最佳搭配，为黑夜带来伤口。自会在严寒中绽放。谢谢你，指挥官，我很喜欢这个礼物。非常感谢你对所有人都这么好。